有人来问，我感觉上自己好像不像会怀孕的人这样。要保护也轮不到你出头吧？因为我喜欢他，所以我要保护他。第337撒旦 K-pop 排行榜成绩揭晓。866时事了，我是 Pauline 陈立信。那这一次呢，是我今年第一次来当886时事的主持人呢，所以呢，对我而言是啊，开工大吉啦，很开心的呢。今天除了来主持886时事之外，我待会儿我会一起邀请我开餐吧吃货小妹的众演员来跟我聊聊天了。有谁呢？有 Henry 徐亮玉以及 Jordan 的。所以如果你想要知道我们就是三个呢在戏里头的关系啊，又或者是我们会互爆什么料的话，就不要走开了。好，那首先我们来看看一下最近哈，如果说你有在刷一些 social media 的话，你会发现到一打开你的 Instagram 或者是 Facebook 都好，都会看到大家在 po 一个叫做 10 year challenge 的照片哦，一个对比照。那这个 challenge 我其实很好奇是谁先开始的这么 brilliant 的点子了，因为呢很多艺人都纷纷把自己10年前的照片呢也跟着一起 po 到网上了。那我们都知道说10年你说长不长，说短不短，但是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很多艺人的样子哦，其实10年前跟10年后真的有差的。就像现在我看到电视上，哎，这些照片，哎呦，有 Jordan 哎，有 Jordan 的照片哦。然后还有谁呢？除了是外国艺人，我们看到有 Ellen DeGeneres， 然后还有 Anne Hathaway、Madonna、Nicki Minaj 等等，都有把自己10年前跟10年后的那个照片差异播出，放出来之外，还有很多本地艺人呢，其中就包括我们另外一位主持人叫就是 Win 啊 Rickman 啊都有放。那我本身呢是没有啦，我没有放，但是呢我给大家看一下10年前我长什么样子，哒哒，你们看到就看到了，看不到就算了啦。好，哦，要后这给你们看一下，这是我10年前在念书 的样子啦，所以可以很明显看得到为什么我不想要po出来，就是这样了。OK， 那待会儿呢我们好啦，不要这样 close up 啦，我会害羞。 OK， 可以啦，拜拜。可以，我们快回来Studio， 不要再看电话了。那等一下呢，我们要进入这个数榜撒浪 K-pop 的环节啦。那到底这一个礼拜的冠军歌曲是哪一首歌呢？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排名第10到第7的歌曲有什么歌曲。337撒旦 K-pop 排行榜成绩揭晓，第10位 Highlight Love。第9位 B2B Beautiful Pain。Yes, ID, I love you. 第7位 ，Mino, Beyonce。你看到的呢就是排名在第10到第7的歌曲了。那我们也来看看一下排名在第6到第2的有些哪一些歌曲呢。排名在第6的有苦苦胆的 Not That Type， 那排名第5的是 Stray Kids Get Cool， 排名第4是 101 的 Spring Breeze， 以及排名第3是 Jenny 的 Solo， 然后第2是Is One Lovey and Rose， 没错啦。那最近呢，有一个跟 Jennie 还有Blackpink 的新闻啦，那就是
Blackpink 里头呢，其实大家都熟悉的话，有一个泰国籍的成员 Lisa， 她有着洋娃娃般的美貌，然后呢，在 Instagram 的人数都比少女时代的 Taeyeon 还要多的。但是呢，最近发现到她，一直遭到网民的这个攻击，然后有种族歧视的成分在了。很多人都说她，化起妆来看起来像是一个俄罗斯的娃娃，但是卸妆之后呢，跟一般的泰国人没有两样哦。那韩国的化妆技术真的太神奇，还有人甚至是说谁在乎他，他就是从泰国来赚钱的。那这个东西呢，就让 Jenny 生气了。Jenny 呢就很有霸气，而且很有义气的呢，在他的这个社交媒体上 po 了一个文，然后 hashtag respect Lisa。所以呢，他呼吁大家都一定要给予更多的尊重啊。那最近 Blackpink 呢也在 Lisa 的故乡，也就是曼谷举办了演唱会，成员们似乎呢也看到近来的恶意评论，所以成员 Jenny 的在台上甚至表示说 Lisa 是一个很强大、很健康、很积极向上的女孩。我相信呢 Lisa 的家乡，我想要跟Lisa 家乡的告诉每一位说，她由我们来保护，真的听了很感人，有没有？好，那我们现在一起来揭晓 Sarang K-pop 的冠军歌曲是什么歌曲呢？第337 Sarang K-pop。睡得好，明天会更好。So my favorite hotel in London is clearly Hotel Mortimer. But since I've discovered Trivago, I asked myself, why didn't I compare the prices before? It's so easy. Hotel Trivago. One, two.Five， 手脚冰冷麻痹，用全新 Circulen Wando Five， 每天只需一颗，维持24小时。日本专利科技，更容易让人体吸收，改善血液循环不良症状。Thompson Circulen Wando Five。做女人难，做媳妇更难。尤其是查某人，若是嫁人生囝，爱要勤家、看翁嫁囝，安尼扳翁的心才扳得掉。既要爱娘家，又要顾婆家，还要担心老公不回家。阿吉太太无开，还是要放个银行。你讲好，还是我要来我冠廷请早餐？我才无遐戆咧。Pocket 好康头，金家好媳妇，每逢星期一至五下午3:30，八度空间全马首播。Entertainment news, stay tuned to 8E News, Malaysia's one and only Chinese entertainment live show. We are TWICE!收看八八六十四啦！我现在呢身边就有两个开餐吧吃货小妹的演员跟我一起来这里进行访问了。那我们先有请小白脸。Yeah， 我终于美白成功了。我是小白脸。我是李徐亮宇，明明是大白脸。大白脸，好了，来 Jordan。Hello， 大家好，我是 Jordan 宋天俊。Yeah， 欢迎你们来到八八六十四啦。那我们大家都知道，我觉得很有距离感，你知道吗？因为其实我们三个都有演出吃货吧开餐小妹。那我觉得很多观众可能开餐吧，吃货小妹。那我讲什么？吃货吧，开餐小妹。我讲吃货吧，开餐小妹。你是因为给我的妆吓到真的？我觉得你太厉害了。没有。好，开餐吧，吃货小妹。可能有些观众还不知道这一部戏到底是讲什么啊，然后什么时候播。我们现在介绍一下好了，就是一个一个来。Jordan先开始吧。对啊，我在剧中就是饰演冯子明这个角色，然后还是一名戏厨。然后当中呢，就是非常喜欢煮东西，然后对于。爱心的东西其实没有多大的一些想法，反而就是对于吃东西或者煮东西方面就很讲究。那我这里面的角色呢，它其实是一个就跟煮没有关系的，
哎，我这样看我的妆其实还可以，真的还可以，没有问题啊。灯光下，哎，想要说一下，哎。啊，你可以说， okay, 你可以说。先说，就是我在角色，他其实是一个很爱环保的一个人。对。然后他，因为其实我戏外的我呢，其实很喜欢煮的，如果没有这个机会。哦，对，真的。等一下我们再更详细的谈你戏外很喜欢煮的这一回事。是。然后说回来，我这个妆到底发生什么事？OK， 等一下我来解释。请问你的角色叫什么名字？他忘记了，我突然忘记了，我突然忘记了，终于要 cue 我。没有，我们都知道他忘记了，他角色叫做张显娘。显娘，为什么可以有人不知道自己的戏里面的角色都还没有播？前几天才刚刚讲到张显娘。对，好，没关系。我心里面一直张张，你懂那个名什么名出来吗？我几年前演了一部那个警察片叫张克。我真的想讲这个，差很多好吗？张赫跟张显阳是好，没有关系。然后今天呢，我在戏里头呢叫做龙小鱼啦。那我是一个吃货，很爱吃，就是一个跟 Jordan 不一样的人，是我的爸爸开的是中餐的餐厅，所以我对中餐比较讲究一点。那可能大家会发现到我今天的妆容有跟平常些许不一样，是因为呢，我们在上节目之前呢，我跟我隔壁的小白脸，我们做了一个交换 foundation 的 challenge。之后如果想要知道更多的话，那就留守我们的社交平台了。好了，我们回到开餐吧，吃货小妹好了，大家都知道了。这部戏呢，是去年拍的嘛，对不对？嗯，对。去年九月的时候开始拍，那你们觉得拍摄的过程中有没有什么特别难忘的经验？我觉得尤其是你啊，对于我来说，我觉得你很厉害的。为什么？因为我们时常如果说播出的时候呢，是需要有一定的说照片啊或者影片啊，要去在播出的当额去可以宣传。然后我其实我这个很奇怪，我就不喜欢拍太多。然后后来我很后悔，还好有你在，因为有时候你知道Pauline啊，Pauline很多时候他就是会自己拉我去一边拍照啊，拍照什么的，然后我就跟他说我不要，他说哎拍啦，现在好看，不然你以后你没有照片 post 你知道吗？真的，你看我用心良苦哎，我真是用心良苦，我也有拉你去拍嘞。是啊，我觉得我跟你的照片也是很漂亮的，因为他拉很多人去拍，我拉很多人去拍，基本上所有跟我对到戏的演员，我都会来哎，走，我们去拍一下一些照片，因为你知道戏播出的时候，现在大家都在看社交媒体，真的应该的，是自己功课没有做好。真的真的，有你这种朋友真是我叫你讲拍戏难忘啊，来，包括那些灵眼啊，吃一些他们也跟你来拿照片。OK OK， 给你拍的包括都有包括他们。OK 可以，没问题。你们在 DM 我，再把照片传给你们。来，请说一下有什么难忘的经验。最难忘经验一定是抱你的时候。喂，为什么？你他很重，他讲了重。我不主持啊，我说我下班，我录，等下你们自己解决啊，这边。因为你是主角，所以你要坐在这边。讲清楚啦，没有，其实我们当中还有高一。没有，老师说啊，其实我们当中还有高一嘛，如果高一跟他是比较重。你要这样来比较吗 ，Jordan？ 说好了，你不用讲了，我们大家都懂了啊。你其实两个都可以抱了，可是因为抱的时间比较长。所以他多轻的话，到最后还是你抱 baby 5公斤，你这样抱，你抱上这样讲好像不是很对，这样可能很多观众不是很明白，这样讲好像很沙啦，这样有没有？因为我们戏里面的剧情需要呢，那 Henny 就是在里头很 macho 的，他需要抱很多女生，然后包括你要抱公主，哎不是是杯嘛，对不对？杯高一，然后还要公主抱我，然后还有很多手就要断了，没有，可是因为也好了，就是因为呢。我省了很多去做 gym 的时间，真的，他拍摄的过程就是你 workout 的时间，而且很多很多时候还是要抱着他，要很深情的看着他，要上好几秒这样子。因为我教你一个方法，你就不需要真的抱着他，你就可能抱一半，然后他腿可以站在地上的。还好这部戏哦，那个 Henny 的角色不是卓的美颜，为什么呢？因为你肯定抱不到啊。哦，你要你收给我看，我们先修一下，来啊，来你们修一下，你现在就包一下，现在包一下哦，不要了，现在包一下哦，不能，我在下面 support 你 ，sorry， 我脚上，我不想，另外一只脚会上，所以我全身上叫 ambulance， 我不要，太难过。好啦，那等一下呢，我们回来再跟大家聊更多。那现在呢，先看一下最近呢，哦，有爆出的 Debbie 吴天宇不只是求婚成功，不是他求婚了，他被求婚成功了，隔天呢还爆出了，哦，原来他已经怀孕7个多月了，那最近他出现的现身出席活动，大家看一下整个活动的现况如何。
今天呢，我们就来到了一个美妆品牌的活动现场，很漂亮，而且呢非常的大型。那我觉得今年呢最轰动的新闻，莫过于 Debbie 吴天宇结婚又怀孕的消息。之前的时候呢，我们八八六就是有跟他电访过了，今天我们就来到现场跟他进行采访，问一问他最近的情况到底怎么样。现在在我身边的有气场超强的 Debbie 吴天宇，你好。Hello， 大家好。Hello， 你好。那我这一次呢，想要问你，因为你之前的时候嘛，就怀孕了，隐瞒了大家一段时间，为什么你会选择在12月31号跟1月1号连续公布你结婚，然后还有怀孕的事情？其实我一直在等着人家来揭发，我没有说想要刻意去隐瞒，然后我就说一直在工作到12月，我觉得好像没有人来问，我感觉上自己好像不像会怀孕的人这样，然后我就决定说，那不如来2018一个总结，然后2019是1月1号我的一个新的开始，去跟大家一起分享这个喜讯这样。其实我觉得应该有很多怀孕的妈妈会问你，在怀孕的期间要怎么样去保养，你有什么要建议给大家的吗？其实我觉得近期就当开始我就分享这喜讯之后，我现在有很多就是新妈，然后很多妈妈的 follower， 然后现在都把我当成就是好像那种怀孕的专家一样，然后都问我很多的一些要用什么样的保养品等等的东西。其实像我现在身后的这一个 Jennifer， 我之前有介绍过，因为在那时候我在怀孕初期的时候，我是有长痘痘的，然后我就是有皮肤敏感、荷尔蒙失调嘛，然后那时候我什么都不敢用，我就只是洗脸，然后我用了这一支，然后我就敷纸面膜，然后我大概持续了一个多月。就从旁边这样看起来，基本上好像不像怀孕，只有正面看的时候肚子好像稍微大了一点。真的把肚子绑起来的时候，其实就会看到。你现在摸，你看，都还有一个多月就要出世了。想要问你的这些孩子是男的还是女的呢？有知道了吗？还是特意不要跟大家讲？猜吗？你会看吗？其实我不会看耶，不过哦 ，Instagram 好像很多人是很大部分人说是男的，对吗？我还是说留守三月吧。哦，所以就是要给三月看一下，还要看自己能不能顺产的。你希望是男的还是女的？我真的无所谓啊，我其实还好。那以前我一直在说笑，我都说最好就是龙凤胎，因为龙凤胎你一次过你解决嘛，然后一举两得就可以休息。我就觉得，如果上帝给我是什么样的，是男的女的，我都 OK， 我都接受，健康就好。新歌推荐：宇宙少女 La La Love， 时隔了4个月，宇宙少女以十人形式回归，发行了第6张迷你专辑 WJ Stay， 同时呢也延续了第5张专辑的神秘梦幻色彩。主打歌 La La Love 传达了爱情，虽然让人激动，但是却也同时让人感到困惑的幸福。I'm Flying Rooftop 早前经历了成员光真退团的风波之后， I'm Flying 这一次就以4人形式发行了音乐企划 I'm Flying Fly High Project 的第2张单曲 Rooftop。 全新的单曲 Rooftop 是由队长程贤亲自作词作曲，歌词方面呢就描述了成员们想起曾经与前任经常在屋顶看着夜空时的美好回忆。收看88.6诗兰，那现在在我身边依然有开餐版吃货小妹的 Henry 还有 Jordan， 我们要依然继续聊一些跟开餐版吃货小妹有关的话题啦。那有什么东西？好，我先问一下好了，你们觉得啊，我们这么多演员当中啊，谁是 NG 王？我？为什么你要自己承认？我就承认啊，就比你真的 NG 很多次吗？因为我跟他没有对戏很多次，对对对，因为因为这部戏其实建剧本的时候都是拿。是用电话看的，对对，是，然后飞机贼，对，又飞纸，飞纸什么飞纸，就是因为有时候他们，
来不及写一个完整剧本，会今天突然间来一个飞子，就是我们可能临场的啦，对对对。然后因为我觉得我要花很多时间在看对白。哦，我知道，因为你不会看中文字，是不是？就不是很会。对啊，中文造诣比较差。中文造诣比较差，不要道歉。对我来说，只要朱浩仁不在啊，没有人是 NG 啊。啊！哦，哎，你现在顺便宣传另外一部戏哦。你讲朱浩仁，因为我觉得朱浩仁很好，就很帅，然后很敬业。只是有时候只是，我要听指示过后的。没有啦，没有啦，就是说我们都是好朋友这样。OK， 你还没有说，所以呢，因为临场拿到剧本，那有什么问题？因为对白很长，然后有时候。当我不能去消化那个对白的时候，很多时候我是用背的，这样子很惨。所以就然后又赶时间，又希望可以快点拍完。好像有印象哎。紧张的情况之下呢，就好像有印象哎。然后又累，就这样我累。如果身体一累的时候呢，有时候哪怕就只有两个字在你脑海里，可能是长时间长时间拍摄一整天下来十多个小时，真的开拍戏不是开玩笑的。好了，那我们就归纳把 NG 版给颁给 Henry 吧，因为我觉得其实 Jordan 真的，我跟你拍的时候，我不觉得你有 NG， 几乎都没有。我觉得是造就上来，可能我上一部在拍《首百年》嘛，然后那一部成就了我很多。怎么说？就可能是一页纸多两页纸的，就已经是很普通的。我试过背可能三页纸的，然后都是那种比较文言文古文的，所以哇很难呢。就是可能就是在背对白或者是所有的方面，就是可能有自己的一套方法这样。你就不需要这么担心哦。那为了这一部准备这一部戏啊，其实我跟 Jordan 都有去接受就是烹饪的训练嘛，对不对？对 ，Jordan 有去学煮西厨西餐。西餐厅，因为我是西厨，然后你是中式的，所以在之前就有去上课，上一些课程，然后去学习怎么去烹饪啊，至少那一个手势啊，然后一些什么都是要准确然后对的，像摆盘什么东西其实都很讲究，还蛮困难的。那你现在上完课之后，你会亲自下厨吗？不会。哎，跟我一样，因为呢，我也有去上课，就是学中餐嘛，对不对？可是很奇怪的，整部戏下来，我只负责吃，我都不需要煮。但是我还是有去上课，我很感恩，就是有这个上课的机会。不过如果你问我的话，我是不会煮。我们三个人当中呢，现场只有阿邦 Henry 是会煮东西吃的。还好了，你西式，然后中式，我是家式的。哎呀，没有煲汤啊，可是我觉得这部剧像 Rick 也是很会煮啊 ，Henry 也是很会煮啊，可是他们偏偏就没有就埋没了我们的这个才华。真的，哎，你知道吗？我们要跟观众说一下，我们在拍戏的过程中，一般上来每一次有家戏的时候 ，Henry 都会煲汤给大家喝，哎，他会就是煲汤，然后请大家喝。上一部戏好像也是有这样子，是妈姐的时候。妈姐所以是有，那时候我带饭煲去。对，直接带饭煲去。有些要吃饭，也是要吃饭，我就直接一起煲。我好男人。然后煮的哦，不是普通的饭哦，是灶米饭。哇，好健康。吃也比较健康，然后对白也念得比较好。吃的比较健康，就真的比较好。因为妈姐的时候真的 NG 比较少，这部真的有点破我的记录。我不好意思，哎呦，你是不是因为跟高毅一起演，所以很特别紧张？不会啊，也不会，因为其实高毅他还蛮专业的啊，就是会他顾好自己他的对白，有时候他对白也很快，因为他讲话也很快。对对对对，他那个角色有时候我们两个有点好像在逗 NG， 哎，这样子心态也比较舒服。你这样子是在今天说高毅也 NG 很多次的意思吗？少过我了。好啦，那很多人其实有问我一个问题哦，那就是，哎，这一次呢，主题曲是我唱的嘛，对不对？是。很多人都问我，为什么是我唱哦？明明哦，我身边坐的两个歌手，为什么不是他们唱？没有啊，我觉得你唱很好啊。为什么呢？一直以来，我觉得你说的是演员，现在又当了主持人，再加一个歌手的身份，整个就是海陆空都是你赚完了。我们上个礼拜就一起出席那个。婚礼，朋友的婚礼，然后我跟他一起合唱，也唱得很好啊。可是他这首歌，因为这首歌主题曲我真的没有听过他唱 live， 不，我觉得来唱一下，真的要唱一下了。我觉得有一点难啦，为什么？因为我不是很记得旋律跟歌词哦，没有啦。其实大家如果真的想要听我唱的那个主题曲的话呢，那就一定要看我们开餐吧吃货小妹。可是如果要听 live， 那就现在就来了。没有啦 ，live 的话呢，我
我们就等下一个八八六十盛开，又或者是2月21号呢，我会上 One FM 做宣传啊，到时候再唱给大家听啊。哎，来说一下，开唱的除了小妹，什么时候开始起播啊？在1月24号，1月24号每逢星期一至四晚上的8:30就在八度空间。是，那不要忘记了，我们呢，就是会有很多很好笑，跟新年有关啊，或者跟食物有关，所以如果你想要看到我们这一部开餐的除了小妹，就一定要锁住八度空间了。好，谢谢 Jordan， 也谢谢 Henry 来我们八八六十四，我们有机会再见，拜拜。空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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